好，我们经过3到6个月的备孕啊，然后顺利怀上了孕，10月怀胎啊，妈妈千辛万苦把孩子生出来了。这个时候呢，对很多新生儿的父母来讲呢，他就面临着怎么去把这个孩子养好的问题啊。带孩子对很多人来说第一次啊，所以很多时候我们要找父母来带啊。现在人在国外，可能父母又不在身边，你一定要多学一点这方面的育儿知识啊，把自己的宝宝带得又好又轻松啊。当然如果你是按照我所介绍的啊这个备孕和养胎的方法呢，你这个孩子生出来呢一定会给你避免很多麻烦，因为他本身的先天条件和这个在你娘胎里的这个生长的环境都很好啊，都很顺利，所以生出来之后呢也是会轻轻松松顺顺当当的啊。那我跟大家介绍几个关于新生儿的这个养育方面的一些小知识啊。首先呢，我给大家介绍一个这个中医里面人人都知道啊，但是现代医学呢它并没有去提到的一个问题，就是胎毒。什么叫胎毒呢？啊，就是母亲在怀孕的时候啊，她身体里面本身有一些这个影响到小朋友健康的毒素也好啊，一些积累下来的成年的一个这个不好的东西也好，它跟着这个孩子的身体呢一起出来了啊，而且停留在这个小朋友的这个肚子里面啊。比如说我刚才讲的吃海鲜啊，或者你吃了很多油炸的东西，或者你很生气，这些东西都会凝聚成一个毒素啊停留在这个小朋友的这个身体里面，跟着出来了啊。这种情况下怎么办？那我觉得中医就有一个好办法，就是你既然来了，我就帮你排掉啊。那有人说如果不排掉怎么样的，那就很麻烦。很多人这个肠胃不好啊，其实就是小时候胎毒没排干净。这个胎毒呢还会引起新生儿黄疸啊，如果到时候这些东西不排除掉，它会给你养育孩子的过程中带来很多麻烦。那么怎么排胎毒呢？其实很简单啊，中医有味药叫大黄啊，你只要去准备一片大黄，煮水啊，煮出一小碗水来，这个孩子出生之后呢就让他喝下去，啊，然后呢这个就会胎毒就会随着大便排出孩子的体外啊，这样你的孩子呢就不会受到胎毒的影响了，保证他出来的时候就是一个干干净净的这个内环境，一个肠胃。希望这一点呢对大家有帮助。